未来作业会有蛮多 counting 的作业。这边很简单，先一个 count character。比方说我们现在一个档案，我想要知道这个档案里头有多大，有多少个字元，有几行。我甚至于我们会想知道说，这个档案里有多少个 word， 多少个 word， 就是一个是字元嘛，一个是字，就是英文。比方说 Apple， 这是一个 word。OK， 那有时候有5个字元，对不对？好，那我说 Apple is red。好，假设我现在这个档案内容这样子，像这个内容的话，你看这个档案有3行，对不对？我们可以去算出这个有3行。那另外一个是它有多少个字元？空格也算字元。假设我现在空格都只是一个单一空格而已，说 Apple is red， 那么这里到这里是有一个换行，对不对？所以实际上在档案里头有一个这个 symbol。那在 Unix 里头跟在 Windows 里头的档案结构，文字档来讲会有差异的。Unix 里头换行的时候只有一个这个 symbol， 在 DOS 的时候呢会有2个 symbol，character return 跟 backslash n， 就是一个是加上一个这种 backslash r， 然后再加上一个冒号符号。那在 DOS 的，就是在那个 Windows 的环境它的文字档产生的时候是会有每一行后面有2个特殊的字元来间隔的。OK， 那我们现在在看 Unix， 所以你在你的作业里头，你去看的话，它都是靠这个东西，后面有一个这个 symbol。那如果说你已经是尾巴已经没有了，也有可能这个是没有，有可能这个没有，这边都已经就结束了，到这里停了。好，所以这个档案里头我们可以去算它有几行，然后有几个字元，像这样子5、6、7、8、9、10、11、12、13，这是13。那全部加起来，你就得到这个文章或者这个档案的全部的字元的总数。假设我们现在先做一个程式，很简单，就是要去算一个档案里头总共有几个字元。那你要知道它总共几个字元的话，很简单，你就一次呼叫一个 get character，get char， 然后一直读到一个 EOF， 是不是就知道了？你呼叫一次就记一次，这样是不是就算出它总共的个数 ？OK， 字元数就可以出来了。所以我可以很简单，我宣告一个叫 long NC。好，我这个地方写一个 long， 什么意思 ？long 跟 integer 有什么差别？它是 long integer， 就是长整数的意思。那长整数是这样，在 C 里头定义的长整数是至少就是32 bit。OK， 在早期的时候，在早期的机器的时候 ，INT 是16个 bit。在很早的时候 ，INT 只有16个 bit。那个时候呢，为了要表示32，用到32就要加一个 long。OK， 你就宣告一个东西叫 long， 就表示说这个是一个长整数。OK。好，那随着架构的变化，很可能以后 long 这个看语言，它也可以定义说，这个版本 long 已经到64的，就看你这64的时候，可能 long 就定义到64，这是可能的。那这边我们宣告一个变数是 number of character NC。好，一开始的时候 NC等于0。你也可以直接宣告的时候就让它等于0，也可以，这样这边就不用了。可以说 NC 一个宣告，给它初始值，这我们常做，就宣告一个变数的同时，也给它一个初值，这是 OK 的。你如果没有做的话，你就记得一定在使用它之前，先给它一个初始值。习惯性的话，应该通常都给它一个初始值。那这个地方。我们刚刚讲过了，就是我只要每次呼叫一个 get character count 加1，我就可以知道总共有几个字元了。所以很简单，我这个就回旋就绕这样就可以了。然后注意一下，这里
坏这个里头，我这一次没有用这个符号了，对不对？没有用这个符号的时候，自己要注意。我现在这个 NC 这边加 NC 是跟着这个坏跑的，对不对？所以我也可以写成这样，不要写在这一行，我写成说 NC 加，或者是加 NC。OK。如果你现在用坏回圈，而你只要用到一行的话，当然看自己的 style 啦，但是有些时候你小心一点的话，你可能把它给放到这上头来，还会安全一点。或者是我自己的习惯是这样，我只要用了 file， 我永远都给它加大括弧。even 是只有一行，我也要加大括弧。为什么这样做？你看哦，我原来这样子，我现在是这样子。假设这里没有，过一阵子我可能想到哦，不只要加 NC 而已，我还要做其他的事情。你就可能在这个地方再写，哎，我就做另外一个事情。你以为这个东西对应到都是它，结果就出错了。因为坏有效到哪里而已。坏后面，如果你没有大括弧的话，坏有效的方法是到第一个出现分号的地方就停了。OK， 你后面加的指令，事实上已经是坏回圈结束以后再执行。但是我刚刚在想的是说，我在坏回圈里头可能说，我除了 NC 加以外，还想做其他事情。那怎么办？一定要括弧。那你可能那时候，如果是你原来这样写的话，比如说你加东西的时候，你再去加括弧是 OK 的，但是你就有可能忘掉了，就直接加一个指令上去，就不是你要的，那个结果还是会执行，但是效果不是你要的。所以一个方式是碰到坏，就 always 加括弧，那这样你犯错的机会都比较小。当然，另外一种我刚刚讲的就是你如果单一的时候就拉到上面去，这时候你犯错的机会会小一点。OK， 那我是觉得加括弧是 OK 的啦，因为加括弧其实没有多少空间，没有多少空间，但是会清楚一点。好，那这个地方我们写了一个加 NC 是什么意思？我刚讲过，我也可以，我这边有一个注解，我也可以是 NC 加，也可以。这个意思是这样，它等于 NC 等于 NC 加1的意思是一样的，但是有些微不一样。加 NC 跟 NC 加其实是不一样。在一个指令里头，加 NC 意思是我在这个指令一开始的时候它就先加了，没有做其他事情之前就先加 NC 就去加1。NC 加是说，可能一些事情做完以后，我后头再加1。OK， 好，你们可以去试试看。A， 比方说 A 等于 B 加，跟 A 等于加 B。A 等于 B 加是一个指令嘛，对不对 ？A 等于 B 加的意思是说，哇 ，B 的值放到 A 以后呢 ，B 本身去加1。OK， 所以简单讲就是，以后你们碰到一个地方有写一个变数，后面一个加，意思就是说那个变数的值要被加1。OK， 但比较重要的是你在什么时候加。如果你这里头有一个等号，像这样，有做一些其他事情，加放在后头的是，做完这些事情以后，这个变数再被加。那如果加在前面的话，先加，OK， 先加再走。那如果说怕这个东西引起一些可能混淆，就少用，因为你 always 可以在后面再做一个事情，看你是要，比方说你要先做的话，你就先做一个 B 等于 B 加 A， 再做 A 等于 B 嘛，对不对
啊，你如果说 a 等于 b 加加，你可以说 a 等于 b 以后再做一个 b 加加 ，b 等于 b 加1。OK， 这时候就没有混淆了，就等于说你用比较花点多一点行数，但是很清楚的讲到底要做什么事情。Anyway， 这边 introduce 的一个就是我对变数可以对它做加，那当然对应到另外一个叫减，对不对？减的意思就是那个变数的值减1，你可以减 NC 或者是 NC 减，那差异就是在于先减或者是后减。好，先加或后加，这是加的 NC 加或者是加 NC。好。那我们宣告成 long， 所以我在输出的时候，我可以按照这样子，就是%LD， 意思是说我按照 long integer 来输出。对，好，那如果一个档案很大，大到 long 都不够用，怎么办？我们有一种宣告叫做 double， 最精准。double 的意思，实际上它就相当于就是把原来的用一个 word 的长度，我把它变成是用2个 word 来代表一个数字。OK。那 double 一般来讲，我们宣告 double 的时候都是属于实数，这事实上是实数，也就是说它会是 floating point， 它是无点数。OK， 我们宣告，如果我宣告它跟这个有什么差别 ？float NC。这是说 NC 是一个实数，是一个无点数，对不对？它可以有小数点的。但是当我宣告一个东西是 float 的时候，它预设还是用一个 word， 还是一个 single word， 就是比方说32 bit machine 的时候，就是一个32 bit 来当做一个实数。OK， 你如果不够，基本不够的话，你就double，你就用2个。那 again， 这也都是 compiler 会去决定，就是真正它到时候是什么样机器，它要用到多少个 bit， 啊，那个是一个真正的环境的决定。好，所以用了 double 以后，你就可以表示非常大的数。现在如果说你用 double 的话，那肯定就是用到64。长的一个数字。好，那 printf 的时候用.0f， 意思就是我不要小数点，因为我其实都是在加而已，我都是加整数。好，那这个跟上一个程式不一样的地方还有另外一个，这时候用或回圈。那或回圈我就可以从 MC 等于0开始，然后一直 get character。那在不等于 EOF 的情况之下一直做，然后呢，注意，我就直接把原来在那边是在回圈内部做的那个画回圈内部做的事情，我就直接放到或回圈里头。我们知道或回圈有3个嘛，对不对？再复习一下，或回圈是或，这个是初始 initialization。那么这个呢是 condition 条件，那这是 increment， 或者是 step， 这个地方是一个 step， 对不对？就是回圈每做一次回圈内部的事情，我这边就会做一个 increment， 或者做一个步骤。那这个步骤通常都是对我的条件，通常是这样。比方说，我最典型的这样子，最典型我说 for i 等于0
，i 小于100 ，i 加。像这样的一个回圈空是做什么事？做100次，对不对？我的控制变数是 i 嘛，那 i 从0开始到100嘛，那每次加1 ，OK， 好，这是最典型的一个后回圈。那当然后回圈很多的，它不一定是这样，不一定说有一个固定的一个控制变数。像这个例子有没有控制变数？没有。这个控制的条件是谁？像这个刚刚的这个例子，控制的条件是读的时候不等于 EOF， 是 get char 不等于 EOF， 或者说 get corrector 不等于 EOF。OK， 那 step 呢是 NC 加，就是每一次就会加1，每次就会加1。但它的条件判断是跟 NC 无关的，是由这个来判断。所以后回圈是精神上就是3块。那分别代表的是初始化 ，OK， 然后中间就是条件判断，右边就是 step， 每一次都会去对一个变数做一个处理。那当然你也可以在这个地方不写，可不可以？可以 ，OK， 好，你也可以初始化不做，也可以。但是这是一个 general form， 就是它一定会。